大家好，我是薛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小梅家住在村东头，只有她和奶奶相依为命。奶奶患有肺病多年，每次天气转凉，她就会开始咳嗽。最近奶奶的咳嗽愈发严重，白天晚上都咳个不停。小梅心急如焚，但又无计可施。听邻居张婶说，邻镇上有一位老中医，擅长治疗各种咳嗽。小梅抱着试一试的心态，带着奶奶来到了老中医的中药铺。老中医看到奶奶咳嗽不止，便做了详细的问诊。他从脉搏、舌苔、咳嗽的特点等方面逐一询问，听得小梅和奶奶都有些糊涂。老中医说道，老太太患上的是寒咳，而且已经转为慢性咳嗽，需要调理身体，服用这一款食疗方对止咳很有效。小梅有一些不放心地问老中医，这一款食疗方真的能治好奶奶的咳嗽吗？老中医微笑着说，你放心，这款食疗方对于各类的咳嗽都非常有效。小梅回到家之后，按照老中医给的这款食疗方连续喝了3天，咳嗽缓解了很多，小梅更加坚定了继续服用。半个月过去了，奶奶的咳嗽居然消失了，晚上也可以安然入睡，也能够多吃一些东西。今天就把这款食疗方分享给有需要的人。首先准备1块生姜，生姜是我们很常见的调料和药材，被广泛应用于烹饪和中药方剂中。生姜不仅味道辛辣，还具有丰富的药用价值和保健功效。生姜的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滋阴润肺。滋阴润肺、健脾健胃是生姜入药后的重要功效，它能防止人体遭受肺热、肺燥、痰多或者上呼吸道感染以及脾胃虚寒或脾胃不和引起的腹痛。第二，抗感冒和预防感染。生姜具有驱寒散寒的功效，可以提高机体的抗寒能力，增强免疫力，预防感冒和其他呼吸道感染。第三，镇痛止痛。生姜中的姜辣素具有镇痛、抗炎和舒筋活络的作用，对于神经系疼痛、关节炎和肌肉疼痛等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第四，温阳助兴。生姜具有辛温的特性，可以起到温阳助兴的作用，对于阳痿、寒症、月经不调等问题有一定的改善作用。第五，促进血液循环。生姜具有活血化瘀的作用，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改善血液循环不畅引起的一些问题，比如寒性疼痛、痛经等。第六，生姜具有抗菌和抗寄生虫的作用，可以预防和缓解肠胃寄生虫的感染。第七，提高免疫力。生姜含有蛋白质、脂肪、纤维素、碳水化合物、胡萝卜素、核黄素、钾、钙、镁、铁等矿物质元素和许多微量元素，它是人类日常生活中最常见的调味食品。第八，缓解消化不良。生姜具有温中散寒的作用，可以促进消化液的分泌，改善胃肠蠕动，缓解胃部不适、胀气、恶心和呕吐等消化问题。清洗干净的生姜，把它切成生姜丝，切好的生姜丝放入碗里备用。接下来准备几片甘草。甘草是一种广泛使用的中药材，对我们的身体具有多种好处。它不仅是传统中药方剂中常见的药材，还广泛应用于食品。它的具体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抗过敏。甘草具有祛痰、抗过敏、消肿的作用，因此它被广泛应用于辅助哮喘、咳嗽、过敏性鼻炎等症状。第二，消炎利咽。甘草还可以缓解喉咙疼痛和咽喉干燥等症状，它可以通过减轻炎症、清除痰液、抑制细菌感染等方式起来作用，因此被广泛应用于辅助口腔、咽喉等部位的疾病。第三，增强免疫力。
甘草可以提高机体的免疫力，增强机体抵抗力，对于一些虚弱的人来说特别有作用。这是因为甘草含有多种有助于免疫系统的成分。第四，抗炎的作用。甘草中含有的甘草酸和甘草素等成分，这些成分具有明显的抗炎作用，能够减轻炎症反应，因此广泛应用于各种炎症性疾病，比如胃炎、肝炎。它还可以缓解喉咙炎症和咳嗽的症状。甘草片清洗干净，控水捞出，放入碗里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罗汉果。提起罗汉果，大家都不陌生，我们常说的神仙果就是它。罗汉果是一种比较常见的食材，具有清热润肺止咳的功效，对于痰火、咳嗽、百热咳都有良好的治疗作用。它的具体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润喉止咳。罗汉果含有丰富的蛋白质、碳水化合物和多种维生素，对咽炎、咳嗽等疾病有很好的改善作用。罗汉果有清热润肺的功效，对由于感冒引起的咽痛、失音、咳嗽可以喝一些罗汉果，具有非常好的效果。第二，清热解毒。罗汉果具有良好的清热解毒的作用，可以用于治疗急性热毒病症，比如臃肿疮疡、口疮、咽炎等。第三，罗汉果对于风热感冒症状有效，具有抗炎止痛的功效，可以缓解头痛、咽喉肿痛等不适症状。第四，抗氧化。罗汉果富含维生素 C、黄酮类化合物，具有很好的抗氧化作用，有助于抑制自由基的产生，保护细胞免受氧化损害。罗汉果洗干净，把它捏碎。接下来准备一个养生壶，把这些食材全部放入养生壶里，加入适量清水，按花茶的键煮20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，非常感谢。罗汉果、生姜、甘草一起煮水喝，可以清除体内的内热，同时还具有一定的补液作用，可以起到解渴生津、化痰止咳的效果，特别是对于暑热、口渴、烦热、口臭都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甘草可以润肺止咳，对于干咳少痰、肺热咳嗽有一定的缓解作用，特别是对于感冒发热的朋友也有一定的帮助。这一款止咳水煮好之后，直接倒出杯子里就可以饮用，味道也是非常好的，小孩子、老人都可以喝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